这不是在打螺丝，而是在赛车维修站里打仗。你看 Forte 车队这台兰博基尼，车手就想让团队擦个玻璃，维修工却当成了常规进站，加油管咔嗒一下就插上了，结果车一窜，油箱盖带着油星子被扯掉，没几秒就窜出了火苗子，最后花了20多分钟救火修车，排名直接掉出了前8。开过赛车的网友都知道，这在维修站顶多算小打小闹。就说2022年法拉利那出吧，车手进站，维修工只拿到3条轮胎，第4条还在工具箱里找呢。车手只能坐着干等，目送后进站的对手比自己先出站，前后浪费了10多秒，整支队伍也被高层批得灰头土脸。更邪乎的是，2015年的威廉姆斯车队，车手居然把自家维修工撞飞了，他当时还在无线电里问人没事吧，要不要我开一圈回来再修。说实话，维修工是真敬业，刚翻起身就麻利投入工作，跟没事人一样。而就在这手忙脚乱的地方，还拼出来了1.82秒换4个轮胎的世界纪录，这应该就是赛车维修站的终极目标吧。